就是本名陈清达的电视演员欧基又闯祸了。十五号凌晨三点多，在友人陪同之下，来到了属立的彰化医院。结果呢，因为被保全给阻挡下来，他因此大怒，还一度想要动手。详细状况连线给记者卓依姿。好了，主播各位观众，艺人欧基陈清达，他又要打医护人员了吗？来到彰化医院呢，可以看到二月十六号的监视器画面呢，艺人欧基呢，他是身穿白色的运动服哦，和友人呢凌晨三点半左右来到彰化医院，要来探视住院的父亲。不过呢，因为已经过了医院的探访时间哦，被门口的警卫给挡下来哦。当下的欧基的心情呢，似乎是不满意这个警卫阻挡他的方式哦，做事呢要打这个警卫，并且对这个警卫咆哮哦。我们来听一下医院的说法。那时候已经超过探病时间，所以我们警卫从那个袋子看起来，应该是我们警卫有跟他讲说，就是超过探病时间可能不方便让他上去探病，可能真的有一点喝一点点酒的样子。所以基本上我们是觉得说，比如在医疗院所啊，或者是在我们会看到如果有饮酒的病人或家属，确实在可能酒精的作用之下，确实在情绪上可能比较难自控啦。那么是由于呢 OK 呢在急诊室前面的声音实在是太大声了，导致呢急诊室里面的医护人员呢都跑出来看发生了什么一回事哦。那么医护人员呢当下呢是有规劝 OK 不要这么的大声，那么呢可以透过画面呢可以看到呢 OK 也是频频的对那个医护人员呢鞠躬道歉哦。不过呢过没有多久呢 OK 呢又作势的要跑进去拉这个警卫出来哦，那随后呢是被一行友人呢给拖了出去哦。以上是掌握到最新情形，主播。好的，谢一姿看到这欧基又闯祸了，这回喝了酒在属立彰化医院怒的要动手。